来六盘水避暑，别忘了带外套，因为这里夏天平均气温只有19摄氏度，特别凉爽，一个让人心旷神怡的避暑胜地，被誉为中国的良都。那么，如何开启一场自驾游六盘水的避暑之旅呢？首先，乘坐全程9.9公里的世界第一索道，跨越翠绿的小山包，来到50层楼高的玻璃桥，脚下透明如镜，真是步步惊心啊！玻璃桥边还有众多有趣好玩的项目，不要错过哦。接着，沿着栈道一路登顶梅花山之巅，站在海拔2800多米高的旋转餐厅楼上，环绕四周皆是青山绿水，感受高山气候带来的凉爽。其次，驾车通过蜿蜒起伏的山路，来到天空之恋酒店，它依山而建，坐落在悬崖之巅。在观景台上，可以眺望不远处的世界第一高桥北盘江大桥，其壮丽气势令人震撼。大桥全长1341.4米，高565米，相当于200层楼高。200层楼有多高？就是北盘江大桥这么高。它的建成不仅体现了中国桥梁建设的先进技术，向世界展示了中国在桥梁建设领域的领先地位。六盘水还有无数值得探索的角落，还需要你亲自来发现哦。在这里可以找到内心深处的宁静与满足。